前球星毛家恩一袭白色西装，露出淡淡笑容，和宾客握手致意，随即转头进入宴会厅。29号这一天是他的大喜之日，艺人王宇杰和妈妈逍遥，还有张晨中等众多好友到场祝福。而原本要当他伴郎的高以翔，意外猝事永远缺席。尽管毛家恩婚礼照常举行，但气氛显得格外凝重。婚礼上不忘悼念高以翔，在场宾客忍不住抱着哭，还有人太过感伤频频拭泪。今天还是抱着开心的心情来祝福他们，因为高峰应该是不希望他们开开心心的。圈内好友出席毛家恩婚礼献上祝福，但明明是喜事，脸上表情却露出淡淡哀伤。艺人曾国城也现身婚宴现场，快闪不愿多说。高以翔猝事消息震惊众人，也让原本的婚礼喜事弥漫感伤氛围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